Hello， 上课了，村民大会开始。大家好，我是村长。好，这个可见今天还不够冷哦，还不算是很冷，大家的精神都还在。今天拖了十分钟哦，因为今天第一场表演的歌手，因为上个月鬼月都不敢，都没有时间开唱，他们要多一点时间热身了。首先第一场呢，今天表演的是徐武跟那个他的 keyboard 手展毅，他们都是原住民的哈，不过他今天唱的都是英文歌，如果听不懂的话，结束之后来找我，我会用阿美族话跟你翻译。那下半场呢是阿里奥，阿里奥呢他是个蓝星乐团的那主唱，而且他们这个月也得到也参加了全国原住民乐团比赛，第一名。那今天呢，他也是一样会带他自己的创作过来，不是英文歌啦，不过你听不懂还是可以来找我，我还是会用阿美族的母语会跟你解释。那待会演唱当中各位可以拍照后请不要用闪光灯，这个灯光都应该已经不是鬼夜的灯光了，都可以照得到。那现场呢，有各位如果朋友有抽烟的话，请不要在这个地方抽烟，那边那一块那个火炉那边是抽烟区，那边放一个火炉，我们的主灵会带着你抽五根烟一次都没有关系。那我们的厕所就在后面那个亮的那一个建筑物这边是演出表演的那个休息室非表演人员请不要进来免得他的灵魂会跑掉，他刚刚热身完一讲起来就可能又不见了。那最后呢，我仅代表台湾好基金会及铁花村所有人员谢谢各位，我们那边铁花吧如果喝不够还有很多养肝系列的饮料可以喝到肝硬化都没有关系，绝对支持你。那现在话就不多说，那我们现在掌声欢迎徐武跟展毅，谢谢。大家晚安。晚安。这个果然已经过了鬼月哈，也谢谢村长带来这么精辟的这个介绍。对，那今天非常荣幸，坏习惯不好意思啊，因为今天很开心能够来到铁花村来表演，那更开心的是待会。我其实很期待自己赶快表演完这样待会就可以跟大家一起在台下一起看听阿里奥唱歌这样子。那我叫习武，然后我的 keyboard 手就展毅，我们是同学，掌声鼓励一下，看不出来的同学。对，我们真的是从高中就是同学，不要笑那么粗鄙，是真的，不要怀疑。可是我可能就是长得比较学长，对，是可以这么说。然后他就长得比较像那个常常被我勒索的那个学弟这样那种感觉的。然后更巧的是，我们还一起当兵这样，然后所以就一起玩音乐一直到现在。我们有很深厚的感情，但是不是那一种的是很正常的。友谊，对，好，那接下来呢，为大家带来一些今天晚上为大家准备要演唱的一些歌，大部分是自己的创作，跟在部落里面学习到的原住民的歌这样子。那待会我们先不要讲话那么多。先为各位带来第一首歌，自己的创作，不再有你。漆黑的夜里没有了你，
特别想起过去的回忆，多么甜蜜，已失去意义。看你在他怀中，甜蜜笑容，我的眼睛忍不住流下。扇窗，我仰望着天空，漆黑的夜里没有了你，好寂寞。看你在他怀中，甜蜜笑容，我的眼睛。好，第一首歌《不再有你》，谢谢。刚刚有点安静，我有点害怕哦，还好你没有拍手。对，那这首歌就是很简单，就跟歌词大概的意思一样，就是每个人都会。为什么第一首要选择这首歌？因为每个人都会有一些经历，就是。不管是感情，或是一段回忆也好，或是一些朋友也好，也许曾经都很好，那可能后来变得没有那么好。但是，不需要配那个难过的音乐了。然后，所以这首歌就是在写这样的一个感觉，这样。好，那接下来呢？第二首歌，因为我们可以算是。乐团吗？对，我们是一个乐团。那今天，就是只有我们两个来演出这样子。那我们的 keyboard 手除了会弹琴以外，还会写歌跟唱那个，就是还会演唱，还会 beatbox， 还会剪瓜牛。剪瓜牛是那个那一盘瓜牛，上次我去他家里吃那个炒瓜牛，就超好吃的。一直很想问说，那个瓜牛到底是你剪的，还是你爸剪的？我爸。哦，你爸剪的。哎呀，因为他爸很会炒瓜牛，有机会去他家吃瓜牛。现场朋友有吃过瓜牛的吗？有，那边哦。那边看得出来，那个蜗牛的脸。对，因为蜗牛其实在原住民的环境跟世界是非常重要的一个，不止对，是美食吉祥物，吉祥吃了会对，而且吃了会开心。
吃了会幸运，然后吃了会防小人啊，吃了会防感冒啊，这个如果不顺的话也可以吃啊，或是对治百病啊，对。然后有很多很多朋友看到那个原住民餐厅，或者是到原住民朋友家看到那个蜗牛会有点害怕，不要害怕哦。拿起你的，如果你觉得害怕，拿起你的那个大拇指跟食指，有没有擦干净以后啊，然后去直接拿那个蜗牛放到你的嘴巴，就一切都会变得非常的美好那样子。好，接下来歌是蜗牛，没有跟蜗牛有关系，我们还没有写跟蜗牛有关系的歌，只是想到蜗牛哦，对，好，那接下来。就是要听那个展翼唱他自己创作的歌曲，叫《美丽的台东》。那这首歌曲我自己也非常的喜欢，因为台东有没有第一次来台东的朋友？有吗？请问您打哪来？对面。哦，对面啊，您从对面来，因为上次我们哦第一次来，欢迎欢迎，请问从哪里来？台中。台中。哦，台中。这个是个好地方，因为每次我要跟人家介绍，人家问我说你从哪里来，我说台东，他说哦台中哦，不是台东，台中吗？哪里？台东，台当，台当，这样，我学人生第一个学会的台语就是台当的，然后，所以欢迎台中的朋友，我们差一个字，不止，还有台南，好，接下来。为各位，我们掌声鼓励，欢迎展翼带来的这首《美丽的台东》，听他浓厚的对于台东的这个浓厚的感情。掌声大力一点，因为他很害羞跟内敛。有可以加一点尖叫的声音吗？哦，有了，有了。
太阳，我最爱的太多。接着下来呢，为各位演唱这一首。